在地人在地前来感受闹热的气氛，这个台南关仔岭温泉美食节盛大开幕，佮举办闹热的夜巡活动，出动这个5公尺悬的火王爷花灯。台南友谊都市，也就是风景区呢，专工跨海来参加，带来3座规模大型的花灯，对5000多位民众做伙游行采集。 3个大型花灯对着大家队慢慢前进。这个所在不是日本，伊是台南北河关仔岭。当地守护神火王爷出动5公尺悬的花灯，带领大家做伙来夜巡。在队伍当中，也有太鼓、光影舞者、地基火舞沿路表演，陪笑民众穿热袍，伫这发光的面具做伙来打假。 精彩闹热的活动为2019年台南北河关仔岭温泉美食节扭开序幕。这一次是第一次，我们日本我们的友谊城市弘前市派员来参加，而且带了他们的睡魔一起来参加我们的游行。我觉得其实。 全台唯一的泥鳅温泉，这是关仔岭温泉的特色。浸完温泉了后，一定爱来吃好食的，就是北河的汤仔鸡。这个活动所推出的好康套票，浸温泉吃汤仔鸡的，佮加大暝，原价是1640块，即马活动价是550。9月21到10月20，来关仔岭浸温泉，赏美景，佮食美食，好好放松一下。